啊，今天我们画一个比较复杂的一个动物啊，这么脸上带点点的金钱豹啊，豹子有很多种啊。那么画的时候注意它的形象是第一位的，不要被点点啊，看见点点很复杂啊。形象啊，注意一个圆，还有两个耳朵啊。来，跟老师来画。